纳斯鲁拉身亡，珍珠党面临严峻挑战，中东局势愈发难以控制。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浩南观点》。当地时间9月28号，黎巴嫩珍珠党发布声明，证实珍珠党领导人纳斯鲁拉身亡。同时，黎巴嫩珍珠党在声明中表示，将继续坚持与以色列的战斗。纳斯鲁拉身亡事发突然，影响深远巨大。首先是对珍珠党内部的影响，一是导致领导权力出现真空。纳斯鲁拉作为珍珠党的核心领导人，他的死亡将导致组织内部权力的重新分配，可能引发领导层的不稳定。二是战略调整，珍珠党需要重新审视其对外政策，特别是在区域安全和对以色列的态度方面。三是士气与团结，虽然短期内可能造成混乱，但长期来看，纳斯鲁拉死亡可能激发珍珠党内部的团结和复仇情绪。其次是对以色列和黎巴嫩关系的影响，一方面军事紧张升级，纳斯鲁拉的死亡必将引发珍珠党对以色列的报复行动，导致双方军事冲突的进一步升级。另一方面，地区局势动荡，这一事件可能加剧中东地区的安全局势，引发周边国家的连锁反应。第三是对国地政治的影响，一是国地调节介入，随着局势紧张，国地社会想加强对黎巴嫩局势的关注，并推动通过外交手段解决问题。二是地区国家立场变化。事发当天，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尼对此事表示强烈抗议，要求追究以色列的责任，同时呼吁地区抵抗力量支持黎巴嫩珍珠党。最后是对经济方面的影响，主要表现在一方面，投资信心下降，外国投资者对黎巴嫩的信心可能受到打击，导致资本外流，加剧经济危机。另一方面，货币贬值与通货膨胀，黎巴嫩镑可能进一步贬值，引发更严重的通货膨胀。纳斯鲁拉身亡后，下一步，黎巴嫩珍珠党可能要针对内部权力重组、复仇与报复行动、外交与宣传攻势、加强内部安全与防御、调整战略与政策等方面采取一系列的动作。但是呢，珍珠党目前面临的最大挑战主要包括以下几个方面。一是军事压力，以色列持续对珍珠党进行精准打击，包括摧毁其军事设施和武器库，以及针对高级指挥官的定点清除，这对珍珠党的军事实力造成了严重削弱。二是内部安全威胁，近期珍珠党内部发生了一系列令人震惊的通信设备爆炸事件，这种高度精准的打击方式不仅造成大量人员伤亡，还严重影响珍珠党的内部安全。三是外部支持的不确定性，尽管伊朗等外部势力一直支持珍珠党，但在当前复杂的地缘政治背景下，外部支持的不确定性也在增加，伊朗自身也面临诸多内外挑战，其对珍珠党的支持力度和方式可能会受到影响。四是地区局势紧张，中东地区局势的持续紧张不仅给珍珠党带来了更大的安全威胁，也限制了其行动空间和外交斡旋的余地，并且还可能导致更多不可预测的事件发生。因此，黎巴嫩珍珠党需要在多重困境中寻求生存和发展的机会。综上所述，纳斯鲁拉身亡不仅是一个突发事件，更是一个可能重塑中东安全格局的转折点。相关各方需要冷静应对，通过外交手段寻求和平解决方案，以避免局势的进一步恶化升级。好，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，欢迎各位网友评论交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